Hello， 大家好 ，Welcome back to my channel。那么看我今天一身运动装，还有特意穿了件红色，很明显就是今天要开箱这个 Ducati。Ducati 呢是我老公一直都很想开箱，想开箱真的想很久了。然后呢，我们其实是去年12月就已经拍好了一组影片，可是因为我本身对摩托车的了解是真的很有限，所以就拖到现在了。今天除了会开箱那个 Ducati 的摩托车以外，他还特意订了，对，没错，这一件是宝宝的衣服，这个是因为官网有好像某几个 size 都已经收到，所以他就直接买了一个18个月大的。那么我现在就先开箱这一个给大家看，之后呢，我再开箱摩托车给你们看吧。那么我就会把链接放在楼下的 description， 然后有兴趣的父母想买的话，可以点进去看。真的很可爱耶。它这里写着18个月大。它这里没有纽扣，就是到裤子这里，它就是里面是这样的。因为是给宝宝穿的，所以它应该是全棉。这个也太可爱了吧！就虽然它有点薄，可是它真的很可爱。18个月是1岁半左右。嗨，好，那我们现在就来开箱这个摩托车吧。除了摩托车以外，我们还有这个摩托车外套，超级重。然后那部影片也是在我们搬家以前我就已经拍好了，所以现在就给大家看。我们今天的分享呢就先到这里，我们下次再见吧，拜拜。